你知道吗？拉美这些国家，比如墨西哥、巴西、阿根廷、秘鲁、智利、哥伦比亚，都已经把空调、冰箱产品列入强制能效管控范围，需要实行强制能效标签管理。但有点让人头晕的是，拉美各国的具体测试标准和能效标签要求各不相同。目前，德国莱茵 TUV 墨西哥、巴西、阿根廷、智利、哥伦比亚公司均为各国授权核证机构。另外，德国莱茵 TUV 在中国的各地实验室都是授权测试实验室。比如说秘鲁这个国家，本身能效测试认证有多种模式，德国莱茵 TUV 在中国的专家可以协助厂家选择最合适的认证模式进行本土测试，避免因国际测试产生整改难的问题，大大缩短了认证的周期的费用。谢谢，拜拜。Bienvenido, quiero ver Latinoamérica。现在私信我们 EER，德国莱茵 TUV 的全球认证专家会在24小时内